本场比赛来自于拳王切王和火球术，双方的玩法限定一个八神，其他两个角色随机。这种玩法既有强度啊，又每一场可以欣赏到不同的角色，观赏性十足啊。好，拳王切王的威斯开场连刀腿收割，距离不够近啊，所以说没办法抓住一发头技，反而被克里斯给连住了。克里斯快速跳特地之后也没有接上战中拳，对，开场确实有一点点失误，但是不影响大局。克里斯使出连续滑出之后，克里斯再次向前一个推下金脚跳贴地，距离拉得比较安全啊，但是距离够安全你也连不上啊，不入虎穴焉得虎子呀。总是这样的畏手畏脚肯定是打不出高伤害来，你看威斯就特别浪。好，到角落，其实威斯还可以再接一个必杀，他省了一颗血没接，倒给了火球术可乘之际啊，威斯就没了啊。来看第二个回合，拳王亲王的哈维蒂，因为双方都是 ADU 模式啊， ADU 模式下能量随叫随到，因为集气很快，轻攻击捅一拳并没有接上连招啊，这一次终于要接了吧，这一次大招也用不到了，已经没有多少血了。接着看火球术下一个人，火球术的尤利。好的，尤利跳中腿压一发起身，但是被哈维蒂直接勾了过来，再来几发摆拳，小小掉逆向，火球术早有察觉啊，后跳躲过以后，哦，两波圣龙接波，雷皇拳撂倒，尤里貌似要爆发，暴力掌击。今天这场比赛还是很轻松的，对，双方的玩法没有那种压迫感，超杀大圣龙上去，落地雷皇拳不让他手伸，轻脚点杀，再接暴力掌击，拳王七王剩一个八神了，这也是今天限定的角色，双方的主力角色。现在他们两个都是用暴走八神手底的。好，暴走八神二倍速，现在直接暴气，暴气拉后，尤里又在不断小跳虚晃，八神升龙对空，唯一不小心中了一发大波，飞地两段。现在八神马上就要秒了呗，哇，幸好抓到一个超杀连机会，拳王亲王还可以再搏一搏，单车变摩托。嗯，八这里底部强抓，又是一道基本连招啊，单手魁过来接千羽音，然后八这里收尾，一滴血也不给他流。虽说八神伤害刮痧呀，但是连招多呀，你架不住连招躲。第五个回合，火球术的八神，好，八神对八神，看火球术这个八神先挠上一爪，跳背抢攻。第一局双方节奏应该都不太好啊，在互相的找节奏。火球术也使出了钢铁地啊，费了两颗气。钢铁地打的话掉血也不是很多，看拳王亲王后续对能不能，哇，哎呀，一不小心拳王亲王的强反交出来了，百合折升需要天堂之眼快速放一炮啊，你不守身我来一个掏裆手，火球术剩一滴血，连反击的机会都没有啊。其实拳王亲王这局赢的是非常惊险啊。来看第二局啊，第二局火球有气甲射，气甲射可是拥有一气十歌的男人啊，灵气十歌呀哟，切一下模式，气甲射表示我要爆发，暗黑地狱角落跳 CD 前倾拳缠脚接爆摔一气呵成，然后还有一颗气再来一发大招抓头，能不能实现灵气十歌，最后板边枕头抓摔，感觉打不了十歌这一套。现在拳王亲王一滴血中了个托马斯，起身就捅棍子，这个操作有点迷啊，也有可能拳王亲王已经把比例给放弃掉了。来看拳王亲王的草剃精拿手好戏，随机的了草剃精啊，运气很好，运气好归运气好，开场就被打了一套，这就不太好了呀哟。其实拳王亲王开场他不必那么着急啊，太着急了，读了图出大破绽，明明知道气甲射可以一套带走啊，他还那么莽撞，然后大招抓头，又是一套打了90%多的血量。拳王亲王还剩一点血，即便拳王亲王的草剃精有三头六臂啊，我觉得翻盘也是很难了。草剃精也是属于刮痧角色。很快来到第三个回合，亲王的爆发，风发。风八跳地抢空，百合折跳飞压住，钢飞地来发地波，好，就是这个速度，就是这个节奏。铁甲射想抓啊，这么近的距离抓肯定是不行的，但是他有可能是想抓八神一个落地，结果
失策了，反而被八神狂秀连招，血封之后断了，清泉爪挠两段，很快的一个确认，只是用轻攻击发起了一个确认啊。火球是剩一滴血，肯定是保不住了。来看火球下一个人，七甲社的任务也是圆满完成了。第四个回合，火球的威斯，爆八又是直接爆气啊！因为他现在拥有五颗气，爆一颗还剩四颗，还可以再连着挤满一颗。那八神爪挠葵花，爪挠直接过了抓，哇、葵花三是又上八只女，又中超杀连了，又见超杀连，哦，葵花千云。葵花三世，哈哈哈！突然发现八神打完这一套啊，他还拥有四颗气。哇、天堂之剑放一发葵过来，再次拥有四颗气，接八只女烧。本能气只要连招连住，怎么都用不完的。火球术一点血，他自己滚到八神身边了，这个不怨八神啊。第五个回合，火球的八神，火球的爆发。火球的爆发快速、一不小心中了个血封，葵花三十八阵这就上，那火球很快也交出了强反，小天白鹤哲爪挠破强反，爪挠想破白鹤哲，天堂之剑仍然中了，反手一葵嘛，而是再折，好的闪到背后大破绽，升龙抓血封，白鹤哲再来一发升龙预防反击，比分来到1-1。这两位玩家都非常喜欢百合折刚 CD， 然后很高的距离接一个天堂之眼啊，升龙接天堂之眼，很犀利的一种接法，可以预防对手强反。旋转托马斯闪电三连踢，战地抓了个红弯头，轻腿又压逆向闪电三连踢又来，雷光拳要接了吧？这一波可以一招带走，所以必须要接。C 头之后红弯起身。安迪起身之后红丸又一个旋转托马斯，那么安迪不再等他再抓一个红丸头了。其实刚才红丸这个旋转托马斯啊有点大意了，浪如果他更稳一点用拳脚压上去的话可能又是另一种结果。现在火球术的安迪也是危在旦夕，都没有多少血了，最重要的是红丸他有投技啊，无时无刻给安迪以压迫感。升龙双升龙，最后扔一下居然还没带走，哎呀，斩印拳还是斩到了身边，编了一下诗。你看第二个回合，前往前往的克里斯，克里斯目前拥有两颗气在身，他开场就中了一个下轻脚接上一个推，飞向流星拳之后没有打到，一不小心中了个后抓，克里斯后抓过来居然也没有连住，什么情况啊？今天逆向过顶跳 CD 接升龙拳，骗过连续滑处，安迪可以打高伤了，超破裂弹，升龙拳一段升龙拳两段，然后再来个飞翔流星拳，推推推，好，拳王拳王又剩下一个爆发了，火球术慢慢把节奏找了回来，拳王拳王那就处于一个比较不好的状态了，他马上交出一个千元一个强反，重手葵花爪挠两段，来发千元一，这波肯定是一套带走了，没得商量。九八 C 就是这个样子啊，只要你能切受到连招，这个气他绝对是不愁用的。好的，来看火球下一个莉安娜，这波有莉安娜有八神，他会是暴走莉安娜吗？暴击之后莉安娜是普通莉安娜，速度没那么快，但是扛揍啊，普通莉安娜能不能点一发大 V， 还并没有切换暴走莉安娜的一个意思，但是大 V 叫的有点冒失了，暴走八闪又要开始秀了，升龙对空一下爪挠，葵花接个千羽金克，居然接葵花没接住，用地波接升龙，关门操作了，这是千羽银必接八只女，又来到了两个爆八之战。火球术用爆八时间也不短了，其实练的也是差不多了，好几年了吧，这个爆八的实战经验，
天堂之炎来一发，比拳王千王要早。好，交出相反，交出相反之后能不能再勾一发百合斩？而是选择了正向跳贼，跳贼地，跑发泄风，搞得拳王千王有点乱啊，连 A B 闪神都没有交出来。我交出趁势态势，哦，节奏很快。好，火球术又把这个距离给拿了回来，转换了一下身位，转换身位之后还有办法再取得最后的胜利吗？是没带啊，刚飞力来个底波抓防守，闪神中了一个掏裆手，都剩一点血了，双方是在玩火。那火球术还是拿到了第二分，到最后爆发碰爆发就没有什么节奏可言了，就是以速度取胜，看谁够猛。其实连招的话双方都差不多，都很稳定，只要能起手出来。特瑞先打一套半血连，大半管血的连，在没有暴气的情况下打出这么多血，没有使用能量。火球的威斯也是火球的一个主力，他之前打八神也喜欢用这个威斯，因为这个威斯他有投技，还是比较克制八神的大门的，但是现在好像又把它换掉，换成了暴制火舞了。接着看火球术的克拉克，克拉克开场激发跳贼顶，克拉克他的投技速度是比大门要快，但是讲道理还是没有大门厉害，论投技的话。哦，滑铲跳贼顶来一个站中脚，先打一打拳脚伤害，哦，跑过去来一个跑跑，没抓到啊，倒挂金钩倒是抓到了。空投轻脚再点一个滚地板，要接必杀，给他一个狐狸牙吧。哦，没有接，他还想再套路一下子，可惜啊，可惜又失算了。哇，两次 CD 接大灌篮，这样就没了，那么火球就剩下一个八神了，看来这一波又是八神秀。好的，八神直接暴击，使用跳 CD 接清远移，可以花三十，八阵女。今天是暴走八神的主场，地波拉个谢风重抓，然后葵花天堂之眼吗？没有接，而选择了千羽音接葵花，省气了啊，省气打法。如果不省气的话，接一个八阵女就结束了，或者接一个天堂之眼都可以，那样更酷一点。来看第四个回合，拳王千王的 King。八神直接暴击啊！现在八神就三飞在身，葵花千云将他摁倒，然后接入超杀八神女来了。看来八神又有以一敌三的这种气势，拿血风拉葵花。好 ，King CD 复合出个波，这两个随机角色倒是显得没有什么存在感啊。哇、哦，一个影跳飞过去接八阵。后面拳王千王一点血，八神继续跳入，又中了这一玫瑰旋风踢。好，接一路必杀，八神葵花再次交出强反。八神能不能过得了 King 这一关？八神还是没有使用八神女之才，他还抱有一线希望啊。八神，其实现在如果 King 再抓一个机会，八神必亡，抱着八神小脆皮嘛。哇，就这个波就让八神吃不消了 ，CD 八神真的要完了。CD 复合镰刀腿收割，差一点啊！最后这个镰刀腿还是没稳住，没忍住。第五个回合，亲王的八神，亲王的八神呢？啊，现在也拥有满气啊，双方都是满气八。可惜啊，可惜，火球术血量不多了，拳王亲王只需要用拳脚来牵制就行了，连大的连招都不用出，甚至强反都可以把火球术干掉。火球术剩一点血，他还是抱有一线希望。一不小心被踢了一脚，那比分来到2-2。接着看第五局决胜局，突然发现高手对战啊，总能打到第五局。重拳落地接，镰刀腿收割，进玫瑰旋风踢，空中接个大。火球术的主力啊，这一次火球术是全主力了，可以说啊，威斯 King 他都是练过的。轻脚重脚啊，从这个熟练度我们可以感觉到了，亲王的哈维蒂肯定是保不住了。我镰刀腿这一枚个旋风踢空，再带着一个必杀，必须带走，不能留血。
那下面来到拳王切王下一个威斯第二个回合，我们来看威斯啊操作如何。威斯直接爆气，King用滑铲滑一下，连刀腿重拳接个抓，直接上超杀。这个超杀需要向前跑跑一下才行，要不然接不住。扔捡一下，用火球术的主力来打击火球术，这也是非常美妙的一件事情。但是好像拳王亲王中间又断招了，又失误了。拳王亲王失误率很高呀，如果现在被火球术打到一套，他可以把他一套带走。哇，两发连刀腿重拳来个抓，连刀腿对波上去了，大招哦，大招穿波，漂亮。下面来看火球术的下一个人，维斯啊，维斯对维斯，有意思了。这一次看维斯这个大腿啊，哇，可以释放出镰刀腿掰一下，中拳再来个抓，暴击啊，都暴击，两个维斯后面还有两个八神，又是一发超杀，火球术他完了，连自己的主力都守不住了，那后续八神还能行吗？扔爆八出马。这一场最重要的是啊，火球术还是不够拼。来看火球的八神，火球的八神现在直接爆气，但是还是中了个镰刀腿，跳在地接入，一不行被扔。八神交出葵花千羽音，然后百合折过去逆向，又被抓了。好像连爆八也是很难征服这个威斯啊，连撞两次接个抓，然后接入必杀，3-2结束了。好，今天比赛到此结束，大家来帮关注。